赠花卿，杜甫。锦城丝管日纷纷，半入江风半入云。此曲只应天上有，人间能得几回闻。管日纷纷，半入江风半入云。此曲只应天上有，人间能得几回闻。成都城里花卿家每日奏出清幽柔美的管弦乐，和谐动听的乐曲仿佛要从宴席上飞出，随风回荡在锦江上，悠悠飘入白云间。这样的乐曲在天上神仙那才会有，人世间的普通百姓能听到几回呢？这首诗看似赏月之作，仔细体会却有更深一层的含义。诗人通过美妙歌曲的刻画，含蓄地讽刺了那些不关心黎民百姓江山社稷，却整日沉醉于歌舞升平之中的高官权贵。